人需要走完多少路途，才能明白，爱是一种需要刻意练习的能力。妻子梁子的寿命也所剩无几，而丈夫老林却对此无知无觉。几年前，夫妇俩关停了经营半生的工厂，搬来了北海道，以求安度晚年。但世事无常，人生的规划总不及迎头而来的命运。从东京看病归来后，梁子一直向丈夫隐瞒着病情，该如何度过生命的最后一段旅途呢？她似已有了自己的计划。夫妻俩现在居住的房子是从一个外国人手中购得的。不久前，梁子在打扫杂物间时发现了一幅素描，是房子建造好十墙后的效果图，但不知出于什么原因，对方半道停工，只留下了断壁残垣。而梁子却很欣喜，拥有一幢带有围墙和小院的房子一直是他的梦想。夜里，梁子开心说起建造石墙之事，自己动手的话再配上一个帮工，大概需要一整年时间。老林瞬间表现出抗拒，来北海道是为了过悠闲生活，现在却又要进行体力劳动，慢慢来嘛，反正有的是时间，到时我就在院中种菜养花，看着你一点点将石墙砌起，这难道不像童话故事里的美好结局吗？梁子劝说道。可越接近结局，不就意味着越老了吗？丈夫说起扫兴的话，但他终是拗不过妻子，就像过往夫妻生活中的许多事一样。几天后，老林生着闷气开始在北海道荒野上与一块块顽石展开较量。与他一起做工的是一个名叫阿彻的年轻人，对方沉默寡言，性格冷淡，虽有许多不愿说出口的隐秘，老林不愿与他多接触，而梁子却觉得越是这样的孩子越需要长辈的温柔关照。那孩子高中辍学，孤身一人，经父亲师父介绍才来此帮工，一个人生活是很辛苦的，他的父母一定也会担心吧，梁子意有所指地说道。而丈夫却躲避着话题，佯装出一副事不关己的态度。老林就是这样一个人，外冷内热，一生固执强硬，连与自己女儿的关系也极尽冷疏。尽管每每看到别人家妇女和谐的样子，眼中还是会不自觉地流露出羡慕。这些年能让他耐心以待的人，大概也只有相伴半生的妻子了吧。夜晚时，夫妻俩听着怀旧民谣，回忆起了往昔。这张唱片还是两人第一次见面时老林送的礼物，之后光是牵手就用了两年，到求婚又是两年，然后一晃30年就这么过去了。能搬到北海道生活，我真的觉得太好了，梁子看向丈夫说道。而老林羞涩回避着妻子的目光，转头却露出欣慰的笑来。成年人的爱恋总是这样，有苦有甜，绵长内敛。不久后，梁子邀请阿彻同他们一起吃饭，年轻人仍是沉默寡言，而老林也依旧不冷不热。但从春末到初夏，从日出到日暮，节气流转，四季变迁，石墙就在这日复一日低头不语的劳作中出现雏形。不过好景不长，之后的一个夜晚，家里有窃贼闯入，黑暗中刚归家的梁子被撞倒在地，住进了医院。而犯下这桩祸事之人就是帮工阿彻。少年人总容易误入歧途，本已走上正路的他又被曾经结识的社会混混找上了门，要挟之下，他趁夫妇俩出门带对方闯进了房子。尽管事后年轻人懊悔不已，但终是没有勇气面对自己做的错事。梁子住院后，老林充满了忧心，这些年妻子受了很多累，自己名义上虽是工厂老板，但终日只摆弄那些笨重的机器，而所有应酬与金钱往来都是妻子一人在操持。后来工厂经营遭遇困境，债台高筑，妻子不得不疲于应付，也是在此期间累垮了身体。最终夫妇俩卖掉了工厂用地，还清债务后用剩下的钱搬来了北海道，寻一处清净地度过余生是妻子的愿望，也是近黄昏之人的本能选择。只是老林还对其中意味无知无觉。医院中，医生再次劝说梁子将病情告知丈夫，但得了这种病只剩心脏移植一条路可走，梁子不愿再用此费心竭力的方式延续生命。别看我丈夫这样，他很胆小的，我自己的事还是由我来告诉丈夫吧，他含泪向医生请求道。归家时，梁子依旧面带笑容，闲聊些家常话，
他不想哭丧着脸去奔赴自己的命运。自上次之事后，阿彻一直心怀愧意，不知如何面对的年轻人找来了女友沙鹰。女孩性格单纯开朗，很受梁子喜欢，一来二往变成了家中常客。夜里梁子提起独自在东京生活的女儿，让父女二人和解一直是他的心结，可老林依旧转头回避，不愿面对。不过好在日子重又恢复了往日的平静，石墙一点点堆砌而起，园中果树也已成熟，四人笑语攀谈，互相体恤，仿若共同生活的一家人。夜晚时分，女儿聪子打来电话，梁子开心接起，而老林却在一旁假意看着报纸，不愿与女儿通话。人呀，仿佛一线血脉相牵就可以肆无忌惮的固执，如果我不在了，你就只剩下他一个亲人了呀，梁子不自觉地脱口而出。一瞬间，老林似有所察觉，急切询问起妻子的身体状况，但依旧被应和而过。死ぬなんて簡単に言うなよ。ごめんなさい。上了年纪就会忌讳谈及死亡，爱这件事常让人变得懦弱。日子似乎还在平稳行进着。今天是梁子的生日，女儿不在，两人邀请了阿彻与沙鹰一起庆祝。远处的石生月正飘过皑皑白云。40年前，老林就是在那片山峰之上向梁子求的婚，这也是夫妇俩最终选择定居于此的原因。真想再爬一次石生月呀，梁子感叹道。等春天时再去一次吧，老林回应说。好啊，等下一个春天，梁子悠悠念叨着，眼中流露出不易察觉的悲戚。两个年轻人好奇莫讷的老林会准备什么样的生日礼物，而梁子却不急迫。自结婚后，丈夫每年送的礼物都是一样的，一颗珍珠。年轻时老林没什么钱，买不起珍珠项链，就只能送一颗珍珠给妻子，但不知为什么，梁子还是觉得很开心。每年一颗珍珠，总有一天它会变成一串只属于我的项链。由于当时的经济状况不同，珍珠的种类和大小也各有不同，这就是属于夫妻两人的历史呀。只是不幸的是，那串珍珠被闯入房子的窃贼偷走了。两个年轻人眼中露出愧意，要怎么办好呢？坦诚自己是被迫的，可会有人信吗？少年依旧拿不定主意。而另一边，夜灯下的梁子正在用生命最后的力气书写着留给丈夫的信件，也许是自知时日无多，一向坚韧的他悄悄流下泪来。转眼到了秋日，北海道的山林并无多少萧瑟之气，反而多了些温情。而就是在这样一个温暖的午后，与沙鹰聊着家常的梁子倒下了。可遇见的生命终局骤然到来，一切平静异常，耳边只有沙沙的风声。人生就是这样，许多人许多事总是未及道别便已消逝成谜。而与我朝夕相处的爱人呀，岁月还长，你一个人也要好好走下去。葬礼之上，老林失魂落魄地坐着，直到宾朋散去，回到半边围墙的家中，看到妻子亲手种下的玫瑰直生浆果犹挂于枝头，他才难忍失声痛哭。人在面对极悲之事时，总显得迟钝而愚笨，真爱之人的离开是一场来不及反应便骤然落下的暴雨，也是留下之人面咽一生的潮湿。而此般境遇下，老林依旧不愿随女儿一道生活。父女关系的隔阂源自几年前聪子曾犯下的错误，当时尚年轻的他做了介入别人婚姻的第三者，自己的女儿把一个孩子的母亲逼得差点自尽，这是老林一直无法释怀之事。可妈妈已经原谅我了，女儿低声说道，我和你妈不一样，她是个好人，而好人总是先上天堂，老林背身回应道。最终父女二人冷疏着道了别，直到看着女儿独自离开的背影，老林眼中才闪过深藏的疼惜与体恤。北海道的雨季到来，孤身一人的老林也过上了一种晦暗凌乱的生活。暮色将至，群山掩映，而夜色下的身影如同一只泄了气的皮球，要如何度过剩下的时间呢？他一时没了头绪。某日清晨，放心不下的沙鹰赶来探望老林，他带来了梁子留下的一封信件，
信中竟是对丈夫日后生活的挂念。我觉得自己已充实地走完了这一生，但只要一想到你独自生活的情景，我就很担心。一日三餐会不会按时吃？就算买现成的，也要注意营养均衡。衣服记得收拾整齐，不能总一个人闷在家里，要多交朋友。请原谅我先一步离去，不要沉浸在悲伤之中。能在北海道与你共度最后的人生，我很幸福。遗憾的是，我也许看不到石墙完工了，但如果可以，请继续把它建好吧。我会从天上俯瞰我们被石墙环绕的家的。读完信，见到老林独自坐在石墙边看向天空，似乎明白了妻子当初让自己亲手建造石墙的意义。而另一边，出租屋中的阿彻被警察找上了门，行窃的混混被抓了，他也终是逃不脱干系。警局中，老林拿回了那条珍珠项链，但对于阿彻，他不知该以怎样一种态度去对待。而在存放珍珠的抽屉里，他发现了妻子留下的第二封信。事实上，梁子早就发现那天入室之人是阿彻，但当事后看到对方的愧意后，他并未选择声张。于一个尚有懊悔之心的年轻人来说，让他参与劳动或许比送去管教惩罚更好。所以呀，你的存在对那孩子很重要，请再给他一次机会，一起把石墙建造下去吧。妻子在信中如此说道。最终，这一次的老林没再选择固执，他撤销了案件，并将年轻人接回了自己家中。部屋を完成させたいんだ。涼子のためにな。两人又开始了沉默无声的劳作。秋意渐浓，寒冷的冬日即将来临，他们要抓紧时间弥补错失的工期。但事事总是来不及计划，便又接踵而至。深夜，沙鹰与阿彻在屋外产生了争执，而他们正在面对的是一个决定人生去向的大事。沙鹰怀孕了，年轻人一时慌了手脚。不多时，沙鹰母亲匆匆赶来，她情绪激动地呵斥阿彻为不良少年，并强行带走了女儿。而阿彻就呆呆地站在那里，不知以何种姿态去应对。一个男孩要走多少路才能成为一个男人呢？阿彻自小便生活在贬损与奚落中，你会和你的父亲一样一无是处，这是母亲常说的话。而时至今日，他的人生的确尽是晦暗，没有钱，没有工作，又是警局的常客，这样的人如何去成为一个父亲呢？年轻人沮丧不已。但世人形形色色，却各自都有路走。就像眼前的石头，那些大块且周整的自然会有用途，而对于支撑墙体而言，那些破碎的、细小的、不成形状的同样不可或缺。大概你我也是如此吧。老林的话给了年轻人许多勇气。第二日，两人驱车赶去了山鹰家的农场。女孩的继父是个性格粗粝却又深谙人心之人，虽然没有血缘关系，但他始终视沙鹰为己出，让尚年轻的女儿去背负如此残酷之事，老人于心不忍。关于孩子，自己尊重沙鹰的选择，但对于阿彻，实在无法让人将女儿放心托付。最终，他决定将阿彻送去一处苦寒闭塞的农场历练一年，至于未来何去何从，全看年轻人以怎样的面貌归来。就这样，阿彻怀揣着爱与责任，独自去向了远方。北海道漫长的冬日终于到来。自上次事后，两个老男人时常聚在一起喝酒，停电的夜晚适合回忆往昔，互诉衷肠。也是在这样的夜里，老林这些年来第一次翻看起女儿的照片。从不谙世事的婴儿，到天真烂漫的孩童，再到初长成的少女，看着一页页的幸福与甜蜜，作为一个父亲又怎能不动容？怎能将那些爱意决绝弃之呢？相册夹层中有梁子留下的又一封信件。老林能随心而活，不受外物束缚，并将潜藏于心的爱意向女儿说出口，是他最后的愿望。老林一瞬间柔软了下来，血脉相牵终归是无法轻易割舍。不久后，他赶去东京参加好友儿子的婚礼，故地重游，一切都显出几分陌生。工厂旧址已变为了投币停车场，曾经的记忆也随之变得遥远而模糊。独在异乡的女儿应该也有许多不能言说的辛苦吧。
参加完婚礼后，老林独自去了女儿的住处，却不想恰遇她牵着一个孩子归家。四目相对，两人都露出讶异神色。长椅小坐，女儿坦诚自己有了新的恋情，对方是一位单身父亲，妻子去世后她一直独自抚养孩子长大，是个靠得住的男人。你们有结婚的打算吗？这是老林最挂心之事。聪子给出了肯定答复，并希望父亲能去见见对方。这是你的人生，你自己喜欢就好。久未参与女儿生活的父亲一时不知该采取何种姿态去面对。独自回到北海道后，老林低声向妻子念叨说，我呀认输了。而后将未能送给女儿的礼物放在了妻子遗像旁。春天再度来时，事情终于完工。老林决定带着梁子再次登上十圣月，两个人的约定最终只剩他一人去完成。独自爬山还真是寂寞呀。40年前他体力充沛，尚不知衰老为何物，而如今那个意气风发的年轻人也在漫漫岁月中生出了满头白发。恍惚之间，妻子仿佛犹在眼前，那明媚的笑容是这一路最好的向导。一定要继续走下去呀，尽管气喘吁吁，眼泪模糊。而山间多风雨，前路总有无法预知的坎坷。傍晚时，远在东京的聪子接到了北海道打来的电话，父亲在登山时意外滑落，不过好在只是虚惊一场，静养2周便可出院。独自归家后，聪子收拾起房间，将母亲的遗像放回佛龛时，他看到了那份给自己的礼物，里面有母亲的珍珠项链以及父亲未曾说出口的话语。这是你妈妈最珍贵的东西，现在就由你来守护了。女儿痛哭失声，原来那份爱意一直存在，只是被纷繁世事阻隔了太久。第二日，聪子手捧花束来到了病房，生疏地攀谈过后，他解下围巾，露出了母亲留下的珍珠项链。无声的动作却让两人瞬间眼泪盈眶。围墙已经建好，就让他们来家里吧，那个孩子还有他的父亲。片刻之后，老林低声说道。这一刻，父女二人终于达成和解。四季流转，人事变迁，时而暴风骤雨，时而明媚静寂，但无论人生几何，还是要怀着爱意走下去呀。因为在漫漫岁月中，我们终会再相见。许多故事还未讲完，不如下次坐在摇椅上慢慢聊。既爱之人，一个很具东亚特色的温情故事。固执强硬不懂表达的丈夫，温柔沉静通透豁达的妻子，以及因自己的人生事而与家庭产生阻隔的女儿，如此设置似乎特别符合东亚家庭系的刻板印象。但我想说，大家在观影时不必受观念所困，因为生活本身是由一个个际遇组成的，人们在其间会经历犹疑挣扎，但最终都要做出选择，且尽力以从容姿态迎接命运。而那不可或缺的爱意，却是一种需要刻意练习的能力，它如串起的珍珠，砌起的石墙，点点滴滴日久经年才能见其功效。平凡之人能相守一生，大概都需要努力去积累这份爱意吧。人生凶险漫长，总要寻些单纯的美好做支撑。所以呀，无论生活如何苟且纷乱，都别忘记练习爱的能力，因为这大概是我们在漫长岁月中为数不多可安心躲避风雨的地方。我是藤井树啊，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，欢迎订阅我的频道，我会持续分享关于日影的一切。这期节目就到这里，我们下期再见。